这个戒指呢很简单，就是有一个圆圈圈，然后中间要有一个台座，那这个台座就是让你放作品的，要水果啦，那你要怎么设计那个随你个人喜欢嘛。那这个戒指这条线呢，你可以这样做，拿到土的时候一小块土就好了，小小的，然后你搓长，你搓长，你在手上就可以做起来了，然后给它压扁，压扁，压扁，压扁以后呢，你要修饰好也可以，然后再从这里重叠。那你要圈圈要大要小，随便你啊。你如果围巾很粗的话，你就是要大。这个基本方法就是这样子。那你要做的精细，你就是要修饰一下，就中间有一个，这样这个土这样只要这样压一下，它就粘住了，那就是基本造型就是这样。那这个戒指的圈圈有很多种方法，有一种是用皮线，这边就是有宽度的皮线，你给它粘住，或者是绑辫子的手法，这个辫子长头发的绑辫子的方式，然后你可以用三不一样的颜色下去编织。像这本书的62页有提到，搓三条不一样的，然后你编织，搓三条不一样的颜色编织好，然后看你要多宽，这个圈圈要多宽，那中间再粘上一粒那个台座，或者是用切的擀薄，擀薄以后切，这个都是切出来的，都切出来的。好，那你要宽要窄都随便你个人去使用。